请收看《维新世界》，先佛在我家。各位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维新电视《先佛在我家》，我是洪玉江。梵蒂冈维新圣教宗主本源禅师行道至今已经40年了，在这一段日子以来，宗主本源禅师传承着教主王禅老祖师尊的智慧妙法，那么以易经风水跟很多的弟子同修，还有善信大德们结缘，共同来建设这一块易经风水教育园地。今天在节目当中，我们邀请到的是易经大学吴茂传讲师，来分享他个人丰富的经验。欢迎吴讲师。哎，主持人好，先佛在我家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维新圣教易经大学讲师，我是吴茂传。老师好。哎，各位好。我们今天很荣幸啊，再一次邀请到讲师，因为您个人的历程其实蛮完整的。因为从自己的行业，然后进入易经风水初级班的学习，一直到今天大概多少年了？到今天应该有13年多，有13年多，接近14年的时间了。今天我们就是要继续来跟您讨论这个易经风水还有宗教三者合而为一的维新圣教的文化。那么在宗教信仰方面，你有哪一些个人的体会？然后这些经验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在我们易经就是维新圣教的宗门里面，它有三宝。是的。一个是易经，在第二个是风水。嗯哼。那第三个就是宗教修行。那在这个宗教修行里面，我是觉得算是师父在引导我们走向一个比较光明的大道，不只有学那个就是术的部分。是的。很多很多的学员在进到宗门里面来，他都有一个可能有一个愿望是不是早一点把这个易经啊风水啊赶快学好啊，他可以怎么样可以怎么样。嗯，那其实师父的这种教育的这种思想，他的宗旨里面，其实他是希望说，我们你就算你的风水你的易经学得再好，但是你自己的品格修行不好，这样也是对宗门来讲也不是一件好事。所以他基本上他在教育的这个过程里面会带入很多的像这种宗教的修行方面的就是在做利他的那个工作还蛮多的。好，这个我是觉得入到这个宗门算是幸福的另外一个体验，自己个人的一个体验这样。那其实在易经风水结合宗教的这个领域里面，如何将三者结合在一起，然后运用自如，在生活当中，在服务大众当中，我们有没有一些实例是可以跟大家一起来分享？好的。在我们现今的这个医疗算是非常发达。对，您也是医疗业。科学大概也科技也蛮进步的。是。像现在的 AI 人工智慧啦，就是 5G 啦，电动车啦，这个其实已经都非常的超越。但是在我们的这个学修过程里面，还有我们的服务案件里面，其实有一些真的也不是说真正是他自己生病了，其实有一些灵性病。就是像类似那个就是依附灵啦，或者是说
祖先的那个牌位啊，写的不好啦，或者是说有一些像类似灵性这方面的，还有求度的方面、这个、对求度方面，像今天来录影前，那有一个那个同修在分享他的那个叫婴灵嘛，是，这婴灵要超度哦，这个都是在我们现今里面，你利用他的进步的医疗是没有办法处理他的。那在有这个学修过程里面，我所知的就是必须这些灵性病应该用就是宗教的一个修行的方法啊来排解，让他解冤释结，你才有可能做这样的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处理模式这样子。那我们在这里呢有一个实例哦，也就是说，宗教其实一提到它呢，就跟经典没有什么相关之处，还是其实有紧密的连接。我们借由一个实例来让大家了解一下。Okay. 一般在宗门里面哈，师父都常常会就是鼓励同修们啊多诵经啊，你可以像刚刚主持人讲的啊，修口、修心、养灵，这个也是养灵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方法。那你自己所诵的经，就是自己应该是自己的所累积的。就是讲在现世里面，我们是能欠钱欠银行。那你假设说是诵经的话，就类似说累积你在我们就是储粮的感觉。对对对，就是慢慢累积你的那个福报啦。尤其吼像我们学艺之人呐，吼都是学易经的人，我们都会用到卜卦、占卜，那你必须要说好好的累积你自己的那个福报，你要多诵经啊，你到时候你要跟神佛沟通，他也可能会比较会愿意哈。这个是大概我自己鼓励自己的一个说法，一个想法哦。多诵经，那对自己的累积的这一种厚度，就是那个福报的厚度会越来越厚这样子。是的，是的，是的。那增进我们跟仙佛之间的这个连结，对，就像拉近距离，哎，拉近距离，是的，是的，我们并不是在指神通了，啊，没有错，没有错，对，那其实这个经典哦，除了我们去恭送它以外，累积我们的存粮以外，其实它也可以拿来用，哎，那似乎感觉它是有法力的存在，是吗？这个我们一定要以这个生活真实的案例哈，来就是说证明，然后让观众朋友们来进一步了解。好的，它是怎么用的呢？这个过程，有一个哈，也是就是在最近的一个案例里面，那有一个机会，我到我们因为我彰化人嘛，我到田中教室去拜老祖哈。是的，是。那田中教室的那个讲师啊。那个圆圆讲师他就跟我分享了一个案例，那我借着这个机会把他这个分享的案例跟各位来分享，这个就是跟我们的诵经的经典有它的功能，它的功用有关系的哈。他是这个案例是这样子，他就说有一个学员啊，在上课的当中啊，他就觉得自己的身体起了变化。是什么变化？他说自己描述了，事后的描述是说，他在当下就是他的那个，就是我们的眉间呐，就是一直紧缩，就是一直紧缩，那身体就很不自主的就这样颤抖，一直颤抖，就有一点类似这样子那个外灵附身的那种感觉，或者是神佛附身，那他自己就也不觉得怎么样，但是就是一直这样，那到最后就是人就。失去的那个就是等于知觉意识，失去意识了。对对，自己不晓得。对啊，那在当下是在上课当中嘛，啊，那个我们的圆圆讲师啊，他就自己也会觉得有一点不晓得该怎么办才好。结果他就用自己的方法，用那个手掌就拍他的背啊，就念我们的六字大明咒。当然，这个方法是。当时在这样的一个情形处理之下，这一个学员他是意识有恢复过来，就是人最后是有恢复过来，但是在之后他有去请示那个我们的师父粉眼禅师，那师父就开示一个法啊，就是这个法我是觉得在之前就曾经有人问过，说我们像我们现在的诵念的这种经典，我们的
里面的经典还蛮多的，像《鬼谷先师天德经》啊，《王禅老祖玄妙真经》啊。是。啊，那在那个当下，在讲师去请示那个请法的时候，师父就开示说，像这个啊，他是利用经典，这本叫做《王禅老祖玄妙真经》，这个是我们里面中门里面的一个内部的，对，代表性的一个内部经典。那他就跟圆圆讲师开示说，你可以利用你诵念过的这个经典，那你的处理方法，他就有一套处理方法，他就说你就可以拿着这个经典，在这一个就是事主身上，对，在这个案主身上，你就放到他的，把经典放到他的那个头上，那你就头上祈请我们的，就是你的头上祈请王禅老祖师尊加持。就是去除啊，他身上的这种，比如说衣服灵也好，或者是煞气也好，对，求度的煞气也好。那你当你请我们的王禅老祖来帮忙、来协助加持的时候，那你再来就是用你的经典，这个诵过，因为我们一般来讲，你在诵念的时候，你的意念它会在你的经典里面，所以这本经典是蛮可贵的，它可以什么？买在修家化煞，修家化煞，那就在他的那个头顶上，我们刚刚讲的在头顶上，那在头顶上你请老祖来加持完以后，你就在他的头顶上就是走七圈，左边先，左边先七圈， 当你绕一圈的时候，你就是念一次的六字大明咒，嗡嘛呢叭咪吽，嗡嘛呢叭咪吽，嗡嘛呢叭咪吽，就是这样走七圈，再来就是顺时针再绕七圈，又七圈，一样，就是又七圈，就是嗡嘛呢叭咪吽，嗡嘛呢叭咪吽，这样念了七次。那七次念完以后，你在他的胸前一样就是该软软软，嘛是软，由上而下软七个，背后你的背部也是软七个，再来龙边的手臂，你嘛是软七个，左手臂，左手臂啊，在你的那个右手臂也是一样，就是也是七次，做完以后，你就是用经典拍他的前胸，你拍的时候一样就是Om Mani Padme Hum，连续拍七次，是，这个是师父在我们的这个开示化煞。就是收精化煞的一个方法，妙法里面我们学到的一个方法。那今天就是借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所以旧的经典你已经诵念过很长的一段时间，所以不要把旧的经典就经常常用的那一本，对对对对，你不要经常去更换，你就用这本经典，那好好的保存。那之前有人就问了，说，像诵经的人，他以前用的经典，那年纪大了，就是百年以后往生了，是不是把经典就是烧化给他？这个师父开示过说，这样烧化给他，他是得不到的。是没有办法得到他的那个功德的，所以这个经典还是可以留下来，因为他有他的那个精神跟意念在这个经典上面。这个是在这一次的那个到田中教室的时候那个圆圆讲师请示那个师父他开示的一个法，这个也可以提供给我们微信弟子或者一般的民众，你也可以来使用，假设有去怕到还是说冲煞，那你也可以利用这样来收经化煞，这样子。我们每一年师父都有出给大家诵经的功课，什么样的经典要几部，那另外什么样的经典要几部，大家都要在农历3月26号也就是王禅老祖圣诞以前要完成这些诵经的目标。那其实在今年呢有一个也就是疫情了，没错，这个蛮困扰的，这个全世界都在忙着打疫苗，然后对付这些病毒，这样，那就是为了要祈求台湾平安，世界能够平安和谐，而且还有很多的问题，天灾天瘟跟粮食饥饿的问题，所以我们也请老师呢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这个非常重要的法务，它要达成多少步的诵经目标呢？师父有开示说今年像
我们现在目前在我们的总本山千佛寺，千佛禅堂现在在设那个就是有阿弥陀佛圣诞，就是消灾解厄的这个祈福的法会。是的，例行性的。对对对，那还蛮长久的。假设现在还有那个就是观众朋友，你还没有，你有像这类似这种灵性的这种不好的一个现象，那你假设想说，是不是可以来设莲位啊，来度化这个冤亲债主也好，或者是说依附灵，或者是说阴灵都可以哦。这个是对对祖先的那个超度拔剑，这个都一个很好的一个机会。那它的时间又长，那每天有这个诵经的法师讲师哦，在那边就是诵经，那他到那边设莲位可以听经闻法，同沾法义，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机会哈。是的，是的。那在这一次的法会里面，师父有开示一个，就是说能否在应该不是说能否，应该是说一定要达成的一个目标了哈，一定要达成的一个目标，就是他希望在农历的11月17号之前。对，那天是圆满日，没有错。在那天圆满之前，那要达成880万部的天德经，就是我们现在我们的这个我们的那个龟谷先师天德经880万部。那这个也是鼓励同修们利用这个节目的机会鼓励大家多诵经。那完成师父的这个使命，应该我们身为唯心弟子，应该是使命必达，是要有这样的一个决心跟信心了哈。那其实诵经，我们刚刚有讲，诵经其实是累积自己的福报，虽然他是师父慈悲，他是为了消解这个天瘟，让天瘟能够永息，天瘟永息，他利用这一种宗教修行的法仪。一直在做，一直在做。那我们身为唯心弟子，应该要就是配合师父的这种他的一个修行的一个法仪就是一起来为我们的众生的平安众生的健康来做一个什么奉献做把关这样子。对对对，那其实在这个部分因为疫情的关系，其实我们有许多的课程也有一些调整，对不对？对对对。对，那在这个部分，老师您其实也做了非常的完整也就是没有耽误到每一位学员同修的学习，受教的这个机会。对，那在这个部分，我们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另外跟我们宗教修行有一个案例这个可能也蛮普遍，那也可以借着这个电视就是的一个播出，那可以把这个法也可以跟各位来分享这个是在新冠疫情期间，其实在我们这种就是教育的方面都是全面性，都是不能做实体上课嘛。对对对。那在这个期间，大概我有5个多月的时间是利用我们那个视讯，是的，用视讯教学。那刚开始当然会有一点就是比较生疏，到最后我就觉得还不困难，在我们来讲应该是驾轻就熟就是有一些设备你必须要做更动一下要基本的电脑，这个大概都没问题。那我在这个期间也买了手写板在书写方面，对于教学方面也有很大的一个帮忙。那就是刚好有一天我刚好礼拜五，我都是礼拜五上课嘛。那礼拜五晚上我视讯教学完以后那就我就接到一个电话，他在电话中所就是讲到的，觉得还就心慌慌那种感觉，蛮紧张的。那我是说你不要急，你慢慢讲没有关系。那这个是什么？这个是有一位学员，就是上一班的学员，他本身是做大理石加工的行业，那他都会到各个工地去施工嘛。那因为那一天晚上就是我上视讯教学的那一天晚上，他加班就是比较晚回来，那夜间他的视线不是很理想，结果就有那个动物就是猫突然冲出来，他也来不及刹车，那只猫就被这个我的这个学员就撞到了。结果他回家以后就一直就是耿耿于怀，就是心里就是忐忑不安，然后精神状态就是一直没有办法平复。
那就打电话跟我求助。那他是问说，哎，我们中门有没有什么法可以应用啊？那我说，哎，可以啊，我找一下那个，因为说实在，妙法普传是非常广，我们的妙法普传真的是蛮涉猎蛮大的。对，所以我就在当下，我就跟他讲说，啊，不然这样子，我找到以后，你明天早上再来我家，我再来提供给你，教你方法怎么去化解。结果呢？结果他说，明天不行，明天他还要加班了。你可能整晚上都睡不起，老师。那我也是想提，我体认到他当下的那个心情，应该是没有办法睡不着。那我就跟他讲说，好吧，那我找资料跟那个平安符，那你大概等一下你就到我家来啊，我就教他。那我们其实中门妙法普传里面有一个叫，就是撞到猫啦、狗啦，你可以利用这个方法来化煞。哦，就是我们的平安符，那，哎，他要背的是说九章的那个寿经，那个寿经高张，是啊，高张的寿王经，啊，高张的这个大福经，哦，高张的大福经。那他是说到庙，或者是到我们的这个家里，假设自己有信仰的那个神佛也可以。那刚好在那段期间，宫庙因为晚上也很晚了，宫庙应该也没开，那又在疫情期间，其实宫庙是禁止去参拜的，所以他家里刚好有济公活佛，因此有供奉那个济公活佛。那他来拿的时候，我就跟他这样子讲说，你就在你的那个家里的家神前面，你就请那个济公活佛来帮你忙，来加持，因为今天的那个因缘巧合，那就撞到这一个你无心之过嘛，撞到这一个猫，那让这个猫就是已经失去生命，这个不是我本意啊，哈，不是你本来的意义，那是请我们的家神能够帮忙来牵引这个牲畜哈，这个猫能够往西方极乐世界佛净土这样子，哦，你就这样子祈求，哦，这样子祈求，那祈求完以后，你再把你的金子。刚刚有九章的寿经，九章的大福经，九章的寿王经，你把那个金纸拿去你的车，因为我们一般车子撞都是在前头，所以他是在他那个妙法是说在车子的前方，就把那个金纸烧化给这个神佛来转施，让这个猫咪可以接引西方世界佛净土这样子。哦，这个是在当下。啊，我们做了这样的一个帮忙，其实他事后就跟我讲说，他当晚做完以后，真的就心情就平稳下来。那之后到现在为止，他还算平顺。其实像这种动物灵这个，你也是要给他安顿。对，所以师父才开示说，是天下要太平，世界要和平，一定要什么？他要讲一个就是那个。名扬两界同关照，是的，这样的意思是说，在我们的社会里面，人当然要和谐，但是你要处理的就是在我们隐藏在底下的这一间三界万灵，它假设有一些冤，有一些没有办法发泄，它就会让我们的那个就是你的生活里面就会搅乱你生活，是的，所以这些也必须要安顿。所以中门是蛮好的，就是有易经、有风水、有这个宗教修行来安顿，就是名扬两界之间的这个。对，哦，这个我是觉得在中门里面应该算也蛮庆幸，也蛮荣幸能够成为维新弟子这样子。对，我觉得在学习易经跟风水，我们可以转换另外一个想法，也就是不再去思考它的困难或者是很广大，我们是不是像在大海里面游不到边，而是听到讲师这样的分享的时候，我们其实可以转换成说，我们把它学习起来。对，然后我们用这样的智慧，用这样子很棒的一个方式来帮助我们不认识的朋友，或者是认识的朋友自己的亲人，那不管是已经过往的亲人，还是我们现在大家生活在一起的亲人，这就是一种在生活当中无时无刻行善的一个机会，所以欢迎大家一起来学习易经，家庭圆满一条心，国家社会健太平，那我们一起来祝福台湾跟世界
都能够天温天灾永息，好，天下太平，哎，天下太平，谢谢老师，好，好，谢谢 ，OK，OK，、okay, okay, 谢谢，谢谢，也非常感谢各位观众朋友们的收看，祝福大家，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会。